大家好，我是大兴，70块钱打包这条烤鱼，下雨天去大爷家打火锅吃。到站。大爷，哟，见到那个了？哎呦，这个些沉呢，来呀，烤鱼下火锅吃。走，把咱锅支起来。好嘞。鱼一进锅，大爷又做个蒜泥鸡蛋，买烤鱼送的菜，豆芽豆腐皮儿，一盆菜，非常实惠。管木大爷，管木，这吧，我这吊水管上不？再来一只呗。好了，好管吧。我管我你给我搁碗的，我问我这个鱼咋样？我这个鱼搁碗的，我这吊水管上不？我这个鱼内哪家伙？这喝你的好酒啊！来，今天来喝大爷的好酒，这种下雨天喝酒就比较惬意嘛。多少整一点，就转这个这是不？给，我没喝过这个酒。你看，呀，快我来吧。啊，喝过这个喝过。光吗？管不孬这个酒。谁拽的？这个有个洋气的杯子。咦，就怕不孬。转一杯下雨用的喝酒不要，下雨天专用。一碗包不要了。好的很。我跟你说，这个烤鱼啊，再加点火锅底料，够味儿很。我得光烫嘴黑。就这个棒棒底料，就把味道得劲很。别小看这棒棒火锅底料，整一口吧，整一口。趁着鱼没煮好嘞，咱先来整一口。教训大爷，谢谢，教训大家。哎呀，有光，甘甜。慢慢的喝，这一杯子可能可能是1两酒，咱分2口喝。走，好吗？先吃蒜泥鸡。你喝这茶不大爷？你喝哪一个吧？乌龙茶。尝尝大爷调这个蒜泥鸡蛋。还是这个味道。就是下一个独到的这个菜，特产，特色的菜。味道没什么鱼。这买这个鱼忒大了。小鱼咱就不够咱们吃的，必须那个大鱼。干了呀？干了。赵大爷，来，你端起来点，端起来这个酒的口忒大。管，咦，酒花还是不孬。不孬，还没给我倒满来。你嘞？好，你这也不买。咱先拿碗。我赶街舞大壮马上就过来了，咱也不等他了，咱慢慢吃，等他。等。这个下雨，叫咱姐早回来会有。香。但因为这为啥说因为这个烤鱼还得吃这个烤鲶鱼，它香，它比那个白鲢或者花鲢或者草鱼比那香。你吃过这吗？可能这个鲶鱼就是专业就是烤着吃的。烤鱼。多吃点鱼好，多有点它不长肉，它聪明。
这杯子喝的哎，铁的。也得劲啊！嗯，来，两口啊！来，你好，来，来，干了啊！干了。嗯，过瘾。你先吃肉，再下蛋。肉，吃的素的。那个肉专门有鱼肉。姐，鱼头倒过来，腾得住。我把酒给你倒上。好。给你把俺姨喝把4两了。这口有多少？这一口。那这口得有1两多。那会儿订单，你得随便拿钱。你不让走路。带刀鱼头好啊。这鱼头有口感。鱼头好。哎呀。我干了，我喝点啤酒啊，我2啤酒喝。我喝点啤酒大爷。把这个大的都喝啤酒。看上我，这好酒你妈我的3、4杯一瓶。嗯。大爷。来。现在给我真高。再给来一杯吧。嗯。也喝啤酒。喝啤酒。喝啤酒，喝啤酒，这天热喝啤酒得劲。酒干菜也干。你也说。我给你倒上大爷。个人倒个人的。个人喝个人的。啊，行。酒话不孬。别回来我喝多了喝你的。那不会，一人一提，喝点解暑。2块2块。2块2块。你2块2块，来。来。搁班的大爷还是大爷，搁班的。真是。过瘾。那就给你爸喝吧的，给你喝一个。这样情况我打1圈的啊。这个酒先煮。可以，这酒喝的不孬。啊，这2杯酒喝的是真得劲啊！